不，老师，狗心脏病都有哪些表现呢？一旦这个狗狗出现这种心脏问题的时候，可能最常见的有以下几种。你比如说，出现咳嗽、喘的这种问题，在它这个剧烈的活动了以后，它咳嗽或者喘会加重。你比如说，主人刚刚回家了以后，这个狗迅速迎接这个主人扑上去了，可能这时候心情比较激动，那么这个阶段它喘可能就比较明显。另外一种情况就是说可能出去玩了一类的，感觉无力，就感觉很累的那种状况。有时候过于这个剧烈的活动，你也会发现它这个舌头可能会有一些这个发紫的这种状况。一般来说，出现这种状况，你要高度的去警惕它这个心脏的这个问题了。当然还有其他的可能是这个后期了。一般你比如说出现那个肚子大呀，有水肿的这种出现一般来说可能涉及到这个心功能的这个衰竭或一类的这个问题，那些情况是比较严重。主要作为主人还是重点观察是前面说的，就以咳嗽、喘和舌头按指这几个方面要引起高度的重视，不要让它发展到这个出现水肿的这种情况。